與間歇性難過，明白到這叫做你的痛，別太多。沒有記起和誰擁抱，無事發表，怎麼找人傾訴？無瑣碎事要煩，無心理問題懊惱。男人怎可以任由淚水混和着汗水？就心口一次沒人亂過，我的是誰？不必慰問我，合眼望見他是誰？太不顧一切情緒化，怎允許？男人怎可以任由